这是在海边发现了什么奇怪东西？这是在美洲国家危地马拉海边发现的一坨黏糊糊的东西，这个东西堪比黄金，要是你能捡到一坨的话，一夜暴富也不在话下。它就是抹香鲸的分泌物龙涎香，也叫鲸鱼琥珀。品质好的龙涎香，每斤的价格高达几十万美元。因为不能人工培育，仅约1%的抹香鲸才能分泌龙涎香，全球抹香鲸数量不足10万头，所以它的价格非常昂贵，是顶级香水的原材料。这是在海边发现了什么奇怪东西？这是在海边捡到一个像钻头一样的东西，其实它是鲨鱼蛋。是的，你没听错，鲨鱼有卵生、胎生和卵胎生，其中卵生还有像这个长得很像糍粑一样的形状，但不管是哪种形状，卵生的孵化成功率仅有30%。野外遇见了，可以用剪刀帮它们孵化出来。这是在海边发现了什么奇怪东西？这是在海边发现的枯树枝，劈开一看，里面有密密麻麻的虫子，这些虫子叫船蛆，海洋中的顶级美食，售价高达几百块一斤。虽然模样酷似蛆虫，实则与蛆毫无关联。它属于船蛆科贝类海鲜，在全球各大海域均有踪迹。最简单的食用方法就是生腌，放入柠檬之后搅拌即可大快朵颐。这是在海边发现了什么奇怪东西？这是在海边发现的尊海鞘，看起来像是一个塑料玩具，但它其实是一个正经的海洋生物。尊海鞘身体呈筒状胶质，体长最长可达20厘米，几乎完全透明，摸起来软绵绵的。它是海洋中碳元素的搬运工，它们能将大量碳从海洋表面运输到深处，对全球碳循环意义非凡。这是在海边发现了什么奇怪东西？这是在海边发现的蓝龙，学名叫大西洋海神海蛞蝓，一种软体动物，体型小巧，通常只有5厘米。它们主要以剧毒水母为食，因此体内也积累了大量的毒素。所以海边遇见了，千万不要徒手摸，否则有生命危险。这是在海边发现了什么奇怪东西？这是在海边发现的灰鲸碎片，它的大小和人类的大腿一样粗。由于灰鲸经常将它露出海面显摆，一不小心就被船桨给切了下来，从此灰鲸就失去了作为雄性的快乐。